了，那群讨厌的家伙们去哪儿了？往这边，向左一点，小心点，转到灯柱了。哈，啊哈，月亮球，回这里来。哦，你，嘿，我们怎么慢下来了？那是因为一直你的月光刺太强了。我知道了，我们需要团结一致。飞壁侠，你用你的超级大力金刚手；猫小子，你用你的超级猫速；我会用我的雄鹰展翅。真棒，干得不错，睡衣小英雄。没用的家伙。好了，我们来刺破月亮球吧，超级大力金刚手。我们得尽快解决这件事，伙伴们。好，你们要干什么？不不不！耶！哇哦，成功了！耶，太好了！我的月亮球，震颤羽翼，我们做到了。但是玩具还散落在广场的各个角落呢，我们要把它们收集起来，放回原来的地方。什么？不，我的玩具，他们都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！停下，我是正大光明把他们偷来的，而你们还弄坏了我的月亮球。把那个扇动翅膀的家伙变小，给我抓住那个家伙！忍者们，救我！准备好变小吧，睡衣小英雄。你在干什么呢？有人在挠我痒痒。耶！哇哦，我又变大了。超级大力金刚手。现在我们需要把一切都恢复到原来的大小。好了，我们来缩小缩小器，直到它小到消失为止。耶！睡衣小英雄，一起欢呼吧！因为在黑夜，我们拯救了世界。猫小子，你在干什么？我被卡住了，我想尝试操控翼龙追上你，跟你继续做朋友。但是现在罗密欧又拿到遥控器了。我们两个当然还是朋友。哦，这都是我的错，我应该早一点跟你和好的。哦，讨厌，谁在乎啊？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猫小子，我很抱歉，我要跟你和好。真的吗？哇，一切都该结束了，罗密欧，没人可以伤害我的朋友。快抓紧我，听他，猫小子。Yeah.
我想你应该是掉了什么东西，罗密欧。什么？不，别跟着我！这应该是近期内我们最后一次见他了。水翼小英雄，一起欢呼吧！因为在黑夜，我们拯救了世界。就在这儿了，巨大的翼龙。哇，太酷了！那个好棒啊，真酷啊！是我啦，卡麦隆，这样不好。你上次也看到艾玛亚有多害怕了吧？对不起。就这样，汤姆，没关系的，就只是个玩笑嘛。我接受你的道歉，卡麦隆。我有办法了。那些忍者们在一起的时候比较强壮，但我们也一样啊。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，我已经有主意了。飞壁侠让我在四周看看，然后我就找到了这根旧绳子。你呢？一辆坏自行车，就是它了。我找到了煤气的皮球，来吧。就是这样，忍者们舒适又贴心。嘿，忍者们，这里还有些运动器材你们没拿到哦。谁想要你们这些垃圾？你们要？哦，好吧好吧，去拿吧。你们这么强壮，一定很容易得手的。你们是强壮，但如果我们一起这样。现在你们没有那么多人了，就变得弱小了。什么？又来了几个飞壁侠？这里是最后一批了，无敌鹰翅！有这些树来挂着你们，你们哪儿都跑不了了。耶！等等，我是说我来跟他们一起练习，不是你们水翼小英雄。好吧，轮到你了。来吧，忍者们，你们终于可以和他一起练习了。啊！不是一次全胜。好吧，如果你不让我用跳跳杆的话，那我就用喷气背包吧。不，飞壁侠，小心点，喷气背包真的很危险。别弄坏喷气背包，你这呆头呆脑的家伙。哦不，这样飞壁侠真的会受伤，我应该让他用跳跳杆才对。小小子帮我。别担心，猫头鹰女，我会帮你解开的。现在好了，无敌鹰翅。猫头鹰女，那个喷气背包实在太难控制了。我终于拿到我的喷气背包了，现在我要开始掌控世界。好了，我该从空中粘液清洁器开始，还是挤压器开始？哦，等等，我的计划是用喷臭装置。我罗密欧真伟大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我有个好主意。真的吗，猫小子？所以说你还要再用跳跳杆，对吗？不。我知道我没有飞壁侠掌控的好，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这次轮到他了，真是太棒了！跳上来，猫小子，我们一起用跳跳杆吧，我们出发。好了，现在去寻找完美烟筒放臭器了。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，他为什么要拿鸣人闪电侠的书？千里眼。好的，我的直觉告诉我。你在那？
后撤，藏起来。你们来得正好，给你。现在去那两棵大树后面把它拴紧了，要紧靠地面。如果我们想要阻止罗密欧，我们首先就要阻止他的机器人。接下来要怎么做？现在神奇猫头鹰女要用她自己的猫头鹰超能力，首先雄鹰展翅，接着千里眼。呜呼，看啊罗密欧，你还没拿到我最喜欢的书呢。什么？抓住他机器人。你要更卖力一点才行。把书给我，停下。你过来拿呀。不要移动，请你保持一秒钟，不要动。冲机器人，抓住他！哼，就是你了。不，机器人，等等，停下。哦哦哦哦哦！哇！迷人闪电侠的书最终还是派上了用场。醒一醒，你这金属大块头。好，谢谢你主人，我已经感觉好多了。什么？猫头鹰女不是你的主人，我才是。猫头鹰女是一个天才。这件事情依我看呢，机器人摔了一跤之后似乎变得更聪明了。是啊，很不错，机器人，现在抓住那个坏蛋跟我们走吧。快放我下来！给我排成一队，围住那只胆小怕水的小猫。不不不！哈，现在我可以回去用乌云把水槽装满了。月光威力，制造更多的乌云，把它们全部放进水槽里。棒棒小哥，我一定能做到。我讨厌被淋湿，但是我更讨厌自己让我的伙伴们失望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超级猫速，我来了！睡衣小英雄，比光速还快！哇，惊人的猫小子在乌云下飞速奔跑！哇，让他们全都跟上我的步伐！什么？等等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如果我一定要被淋湿，月之女，那么你也要。现在轮到我来颠倒这一切了。嗨，好了，起作用了。飞壁侠，快点帮我把水槽里的乌云也清空。好的，猫小子。超级大力金刚手，我们做到了，所有乌云都不见了。记住，猫头鹰女，不要冲动。该你了，猫小子。等待，你们知道，我会的。啊！好了，我的铺鬼助手，更多展木，还要更多。无敌猫跳！现在轮到我了，简直轻而易举。你干的实在是太棒了。什么？快住手，睡衣小英雄。太晚了，罗密欧，飞壁侠，快堵上那个铺鬼助手。我要超级吸力弹，你们大家都抓住我。
超级大力金刚手！好了，搞砸了又怎么样？我会尽全力的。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，加油，猫小子，开始吧！难道这就结束了？还挺好笑的。他连舞台都要搬走，我们的舞会真的遇到大麻烦了。放心吧，我会解决麻烦的。看起来傻乎乎的又怎么样呢？你为什么不去试试参加喜剧表演呢？没关系，猫小子，我正要洗个澡呢。不管傻不傻，总之我来了。急速旋转龙卷风，你做到了，我们来拯救舞会。什么？你的节奏感很好，月之女。真的吗？你只是随口一说的吧？是真的。来跳个舞吧，一只跺脚，以急速旋转龙卷风收尾。啊，是不错，我喜欢那样。他们过去了，猫小子现在很擅长旋转。我们把这些搬回学校去。月之女找到了这么多乐趣，但欢喜不会介意。这一次可千万不要走神呢。你差点打到我主人。哦，你不要再抱怨了，快点帮我抓住他。只要再快一点点。你抓不到我吧，机器人。哦，我的天，猫头鹰女被抓了。我去分散罗密欧的注意力，直到飞壁侠让钟表停下来。但是主人，我已经抓到他了。你又跟我抱怨吗？重要的是我们要立刻把这只笨鸟变慢。有本事就来抓我呀，罗密欧！超级猫速！别分散我的注意力，我要把整个城市变慢。又是你！这次你可别想分散我的注意力。无敌猫跳！迟了一步哦，水翼小英雄！现在我要炸掉整座城市啦！哦不，大家准备好开派对了吗？我们来个爆炸吧！超级大力金刚手！什么？你做到了，飞壁侠！你怎么到那儿的？你依旧很慢啊！我或许是很慢，但这一次我没有走神，所以我才能及时赶到这儿。我该向你们寻求帮助，但我想让你们知道，即使我没有参加社团，我也很了解园艺。没关系，猫头鹰女。现在有什么主意吗？我会听的，照你们说的做。让我好好的想一想。那些种子现在到处都是了，哦，是风把它们吹得到处都是的。等等，我有个主意，飞壁侠。不管风吹到哪里，我们要做的就是让风能够往正确的方向吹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但我需要得到你们园艺方面的帮助。计划是什么？跟我来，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。好了吗，飞壁侠？我们要刮起一阵风，控制种子的方向。
来试试你的方法。通常来说，植物都喜欢光照和水，但是这邪恶的月光花也许不会。都是月之女的错，不是我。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想拿回你的车？那么就过来拿吧。你真是太卑鄙了！我来了。我。飞壁侠，你又撞到了总部。好像把我给困住了。啊！他的月光飞船在车下面。哦不，总部要倒了！雄鹰战队，你一定很希望我把月光飞船放在外面，对不对？超级吸力炮！我干的吗？猫小子，我觉得我支撑不了太久了。坚持住，猫头鹰女，我来了。猫声波。我猜你又要把这件事怪到我头上了，对吧？不，我不应该再继续责备你了，月之女。这不是你的错，是我的。水银小英雄该上场了。英雄们会为自己的错而接受责备，然后弥补。超级大力金刚手！让月之女偷走卡麦隆的车是我的错，是我把它放在外面的。没关系，飞壁侠，我们会拿回来的。我想我现在知道该怎么做了。你这个好队长就到此为止吧，你这只笨鸟。哦，他说的对，我做的这些也没有比他好。现在我的小不点们不喜欢我了，战车也被抢了，而这都是我的错。没关系的，他们自己喜欢当猫头鹰小不点，加上之前他们再生夜幕忍者的气，所以或许他们仍然可以帮我们，但是是帮我们完成任务，而不是帮我找乐子。水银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现在他是我的了，就像这些忍者们一样，他们再也不会听你的话了。忍者们，我很抱歉，真的很抱歉。我不是什么队长，只是需要帮助的人。要讲感人的故事了吗，笨鸟？你们不要理会他，我是你们的队长。什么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太重了。马上！你们在害怕什么呢？你们是忍者，一定会没事的，快点跳！哦不，他要他们跳下去，我们必须救他们！接住了，好了，没事了。小心点，我在驾驶呢。你来这里的唯一原因就是为了设下这个陷阱吗？是的，而且当你的伙伴们离开总部来找你时，我就会去夺走你们的旗子。他在那里，他需要帮助，坚持住，飞壁侠。很抱歉，还让你们来帮我。总部现在没人守了，那夜幕忍者就要赢了。其实我根本没有什么超级第六感。可是你已经有很棒的超能力了，比如说伪装术，还有超级吸力盘，而且他们都像你一样了不起。你们说的对，谢谢了，伙伴们。哦，我的天哪，
总部的超级茂盛警报器响了。他只是拿到了旗子，但还没有获胜，他还要返回他自己的领地。机动车被粘住了，如果坐音响机或者猫车，我们还是能去学校打败他。我想我能阻止他，不是用什么装出来的第六感，而是用我自己的超能力。水衣小英雄该上场喽！一旦我插上这面旗子，这学校还有这些睡衣小英雄的总部就永远都是我的。你们来晚了，睡衣小英雄，来吧，忍者们！好了，胜利将要属于我！哈哈哈哈！我觉得他的动作实在是太快了，猫小子根本就没有办法阻止他获得胜利。真是太遗憾了，你们的短腿小朋友不能在这里向我承认失败，然后俯首称臣。但是我的忍者们可以。怎么回事？我的旗子呢？你肯定没想到会看到我吧，夜幕忍者？你怎么会跑来这里？你被粘住了。他们把我救出来后放到了屋顶上，然后我就伪装了起来。接着我就拿到了这两面旗子，简单容易，真是易如反掌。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们要把旗子插回自己的领地了，我们马上要赢了。自顾自的，就像你。我还是可以解决的，我会拿到机器，不用担心。猫小子只需要一只手就能拿回机器。快来帮我！机器人，快抓住那些讨厌的家伙！你破坏了我的计划。嘿，你破坏了我的，小心后面。这可真重啊！一个克隆的猫小子主人，一个克隆的猫小子主人，这可真是一场大灾难！你就应该听我们的，我们是团队，记得吗？我很抱歉，我把这点忘了，我的复制品们做到了。抱歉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超级猫棍！如果我救了他们，我们就能够一起打败机器人了。我这个主意怎么样啊，队友们？我有个更好的主意。什么？耶！喜欢你的节奏，他们在列队游行。你们是对的，我可以带领他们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向左看，向右看，转个身向后。现在有请忍者们一起来翻跟头。耶！忍者们都准备好。快回到我身边来。那是我的忍者们，不是你的。他们只是追随了最好的领队。这些粘粘贴会阻止你的。如果我不能当领队，你也休想。列队，变换步伐，排好队。用我！你以为拿走我的鼓就能成功吗？我一定会阻止你破坏游行的。是你们这几个家伙毁了这一切。抱歉，夜幕忍者，这不是你的游行，是我们的。每个人都想它富有色彩和乐趣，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阻止你。这一次你们或许可以阻止我，但是下一次就不会这么容易了。哦，这真的是一次最棒的游行，算是吧，飞壁侠。
但是明天呢一定会更好的，对吧，猫小子？是的，但首先要重新粉刷彩车，再把那些旗子挂回原位。睡衣小英雄，一起欢呼吧！因为在黑夜，我们拯救了世界。